好，点完师领任各位前贤晚安。今天由后学学习导读，请各位前贤检查以下麦克风是否关闭。开经节，无上甚深微妙法，百千万劫难遭遇。我今见闻得受持，愿解如来真实义。恭送永嘉禅师正道歌，君不见，绝学无为贤道人，不除妄想不求真，无名实性即佛性，幻化空生即法身，法身绝了无一物，本源自性天真佛，五音浮云空去来，三毒水泡须出没，真实相无人法，刹那灭却阿鼻业，若将狂妄，若将妄语狂众生，自招拔舌杀成劫，顿绝了如来禅，六度万行体中圆，梦里明明有六趣，觉后空空无大千，无罪福无损益，即灭性中莫问密，彼来沉静未成魔，今日分明须剖析，谁无念谁无生？若实无生无不生，换取机关木人问，求佛施功早晚成，放事大莫把捉，即灭性中随隐着，诸行无常一切空，即是如来大圆觉，决定说表真真，有人不肯认情真，直结根源佛所应，摘叶寻之我不能，摩尼珠人不是，如来常理亲收得，六般神用空不空，一颗圆光色非色，尽五根得五力，为证乃知难可测。镜里看行见不难，水中捉月真言得。常独行常独步，达者同游涅盘路。调骨神清风自高，冒足骨刚人不顾。穷世子口称平，实是生平道不平。平则身长披履合，道则心常无价真。无价真用无尽，利物应机终不吝。三生四智体中圆，八解六通心地应。上士一觉一切了，中下多闻多不信。但自怀中解垢衣，谁能向外夸精进？冲他棒任他飞，把火烧天徒自疲。我闻恰是引甘露，消融遁入不思议。观恶言是功德，此则诚无善知识。不因善棒起怨亲，何表无生持忍力？中亦通说亦通，定慧圆明不自空。非但我今独达了，恒沙诸佛体皆同。狮子吼，无畏说，百兽闻之皆脑裂。相向奔波失却威，天龙即听身心悦。游江海涉山川，寻师访道未参禅。志同认得潮汐路，了知生死不相关。行亦禅，坐亦禅，语默动静体安然。纵欲风刀惨堂堂，假老毒药也咸咸。我师得见燃灯佛，多劫曾为忍辱仙。几回生，几回死，生死悠悠无定止。志同顿悟了无生，于诸荣辱何忧喜？入深山住兰若，沉吟幽邃藏松下。悠游静坐野生家，去即安居时潇洒。绝迹了不施功，一切有为法不同。住相不思生天福，有如仰见色虚空。视历尽见还罪，招得来生不如意。真是无为实相门，一超直入如来地。但得本莫愁莫，如镜琉璃含宝月。我今解此如意珠，
自利利他终不竭。江月照，松风吹，踊跃清霄何所为？佛性借诸心地应，误入云霞体上衣。降龙波，解虎袭，两孤金环明历历。不是标行虚是词，如来宝藏清中基。不求真，不断妄，了知二法空无相，无相无空无不空，即是如来真实相。心净明，见无碍，豁然盈彻周沙界。万象森罗隐现中，一歌圆光非内外。或达空，波因果，莽莽荡荡遭殃祸。气有足空病亦然，还如睥睨而投火。舍妄心，取真理，取舍之心成巧味。学人不了用修行，真诚认贼降为止。损法财，灭功德，莫不由失心意识。是以禅门了却心，遁入无生之见力。大丈夫秉慧见，般若风息金刚焰。非但空吹外道心，早晨若却天魔胆。正法雷，即法鼓，不持云溪洒甘露。龙象触踏论无边，三乘五性皆醒悟。雪山肥腻更无杂，存出醍醐我常纳。一性圆通一切性，一法遍含一切法。一月普现一切水，一切水月一月色。诸佛法身入我性，我性同共如来合。一地具足一切地，非色非心非行业。坛子圆成8万门，刹那灭却三奇劫。一切数据非数据，已如灵觉合交色。不可毁，不可占，体若虚空无涯岸。不离当处禅藏然，秘境之君不可见。取不得，舍不得，不可得中只抹得。莫时说，说时默，大师门开无拥塞。有人问我解何中，报道摩诃般若力。或是或非人不是，逆行顺行天莫测。无早曾经多劫修，不是等闲相狂惑。见法传，立宗旨，明明不是潮汐事。第一迦叶手传灯，28代西天记。把东流入此土，菩提达摩为初祖。6代传一天下闻，后人得道无穷数。真不立，忘本空，有无俱浅不空空。20空门原不着，一性如来体自同。心是根，法是尘，两种犹如镜上痕。横垢尽除光始现，心法双旺性极真。皆末法24，众生福薄难调治。去甚远兮邪见深，魔强法弱多怨害。闻说如来顿教门，恨不灭除令瓦解。坐在心，殃在身，不须怨诉更尤人。欲得不遭无间业，莫谤如来正法轮。坛岭无杂树，欲觅生辰狮子住。静静林间独自游，走兽飞禽皆远去。狮子众水后，3岁便能大笑吼。若是野干竺法王，100年妖怪须开口。圆顿教没人情，有疑不决真直须真。不是山珍逞人我，修行恐落断肠坑。非不非，是不是，差之毫厘失千里。是则龙女顿成佛，非则善心生现罪。吾早年来积学问，亦曾讨书寻经纶。分别名相不知修，入海算沙徒自困。却被如来苦苛责，属他珍宝有何益？后来乘顿觉虚行，
多年枉作风尘客。总信邪错肢解，不达二圣精进没道心，外道聪明无智慧，一愚痴，一小癌，空拳指上生十解，直指违越往师公，跟进法中，虚捏怪，不见一法即如来，方得名为观自在。了即业障本来空，为了因虚还宿债，积逢王善不能参，并欲依王真得矬，再欲行禅之见利，火中生莲终不坏，永失犯众物无生，早时成佛于今在。狮子吼，无畏说，身皆懵懂昂皮达，只知犯众障菩提，不见如来开秘诀。有二比丘犯淫杀，玻璃荧光增罪劫。维摩大士顿除疑，犹如赫日消霜雪。但不思议，解脱力，妙用恒沙也无极。自是供养感慈劳，万两黄金亦消得。粉骨碎身未足愁，一句了然超百亿。法中王最高圣，恒沙如来同共振。我今解此如意珠，信受之者皆相应。了了见，无一物，亦无人，亦无一佛，千大千沙界八界海中中，偶。一切圣贤如电伏。假使铁轮顶上悬，定会圆明终不失。日可冷，月可热，众魔不能坏真说。象驾真龙须漫净土，谁见螳螂能拒策？大象不游鱼兔尽，大物不拘于小节。莫将管见半苍苍，未了吾今为君绝。各位学姐，不好意思，刚刚电话断线。恭诵弥勒救苦真经，佛说弥勒救苦经，弥勒下世不非亲，灵宝齐鲁灵山地，拈花印证考三圣。若在中原三星地，大正四川王桃心，天真收元挂圣号，等待时至点神兵。云雷震开物极土，天下神鬼不安宁。亲在人天中华母，九莲圣教归上圣。天花老母垂玉线，收元显化在古东。南北两极连中续，混元古刹在中央。老母降下通天窍，无影山前对河童。婴儿要想归家去，持念当来弥勒经。用心持念佛来救，朵朵金莲去超生。适得西来白羊子，香儿点铁化成金。每日自心常持念，三灾八难不来侵。要想成佛请礼拜，常持聪明智慧心。休听邪人胡说话，老酸一马念无声。老母降下真天咒，用心持念有神通。满天星斗都下世，五方列仙下天宫。各方城隍来对号，报事灵童查得清。三官大帝慈悲助，赦罪三朝救众生。救苦天尊来救世，钦点文部接地神。八大金刚来护法，四位菩萨救众生。紧领36员将，500灵官紧随跟。扶助弥勒成大道，保佑香儿得安宁。北方真武为将帅，金脸红发显神通。扯起皂旗遮日月，头顶森罗七宝星。威震北方为帅首，
肃清诸恶挂甲兵，搭救猿人香儿女，火光落地化为尘，四海龙王来助道，各驾祥云去成空，十方天兵护佛驾，保佑弥勒去成功，弘扬了道归家去，转到山阳弥勒尊，吾皇敕令记下身，收服难言归正中，来往照下真言咒，传下当来大藏经。婴儿刹女常持念，邪神不敢来近身。持念一遍神通大，持念两遍得超生，持念三遍神鬼怕，魍魉邪魔化为尘。修持劫内寻路径，念起真言归佛令。南无天元太保阿弥陀佛，十叩。一叩再叩三叩四叩五叩六叩七叩八叩九叩十叩首。爱祥祈福诵经回向文，弟子姓氏姓名请各报自己姓名。弟子李国瑞。姓氏洪诗婷，愿将以上诵经功德，愿将以上诵经功德，功转成，功转成，回向于天地，回向于天地，回向于祖先，回向于祖先，回向于父母，回向于父母，回向于子女，回向于子女，回向于十方无形大德，回向于十方无形大德。恳叩请辞。恳叩请辞，弥勒祖师，弥勒祖师，南海古佛，南海古佛，济公活佛，济公活佛，月慧菩萨，月慧菩萨，慈悲做主，慈悲做主，祈求三朝普渡，无灾无难，祈求三朝普渡，无灾无难，祈求风调雨顺，国泰民安。祈求风调雨顺，国泰民安。世所自导，圣慈昭阁采纳。世所至导，圣慈昭阁采纳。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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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。